掏耳朵也可以杀人哦，怎么杀？让你狂咳不止啊，咳到想杀人。这是为什么？有一个叫耳壳反射，那英文叫 Arnold reflex。外耳道壁它会有一个迷走神经的一个分支，刺激到迷走神经，影响到我们横膈膜，它就会收缩。就会想咳嗽，就是耳朵哇哇哇哇哇，你会激到它，它会往上跑到眼脑里面去，然后这个地方跟我们喉咙神经是一样的，同一条线。有东西一进去，大脑以为是红的东西，就会想咳嗽，所以它是一种误会而已。不到其他人会有，不是每个人都有。听说好像右耳会比较明显，是真的吗？应该是没有，因为基本上传进去都是一样的方向。但是掏耳朵是蛮舒服，很多神经嘛，就跟你舔耳朵会爽一样。对，大家是喜欢舔还是喜欢被舔？可以留言告诉我。可能咳嗽造成我耳朵痒吗？不会啊，不会啊，痒是一种感觉，咳是一种运动神经。你会因为感觉然后所以运动，很少因为运动所以有感觉，跟逻辑推导一样。若 P 则 Q 嘛，那若非 Q 则非，不是若 P 则 Q，不是等于若 Q 则 P。就跟你喜欢被舔耳朵，但你不一定喜欢舔别人耳朵。我是沈耿仲医师，有耳鼻喉科问题都可以留言给我哦。